因为他生病了，像鸡蛋呐、像肉啊都没给他吃。我又要纠正一个观念，在急性病，比如说发烧，他的食欲特别不好，他不想吃肉、吃鸡蛋，而且他的胃肠也不能消化，对这个食品过敏的情况下不能吃。但是他就是咳嗽，有点流鼻涕，有点什么其他的症状。我想吃鸡蛋，吃了鸡蛋我也没表现出什么不消化的症状，可以吃。如果这个孩子很想吃个什么东西，一定是他身体里缺这个东西。他很想吃鸡蛋，可能他就是缺蛋白质了，缺营养了。我要修复，我要让我的抵抗力更增强，我就要多吃。